请各位好朋友欣赏完呢，我们新郎新娘精心准备的成长招完毕呢，马上要欢迎我们的幸福队伍来步入我们的主礼堂哦。所以说也请我们各位好朋友将您的目光牵移向我们身后的幸福入口。待会的话不要忘记哦，看到呢我们的幸福队伍也要不要忘记给他们掌声鼓励，因为今天呢我们的掌声就是最好的祝福哦。好的，那我们请各位来宾准备好的话，请将您的目光移向我们身后的幸福入口。我们用一个最热情的掌声来为我们的婚礼揭开序幕，我们掌声欢迎。好，首先呢走在前方的就是我们最可爱的小花童，欢迎呢我们领泉的侄子跟女儿，我们的佑佑跟诺诺一起步入会场。哇，那我们的小朋友是不是非常的可爱啊？而且呢很神奇的事情，他们刚刚呢前30秒还在外面哭，但是呢正式进场的时候，可是呢大象之风一点都不怯场了。那我们请现场的哥哥姐姐叔叔阿姨们再给我们小花童多一点掌声好吗？让他们呢为我们的幸福康庄大道做一个美好的开始哦。谢谢，今天的话呢是由我们女纯的侄子还有女儿诺诺跟佑佑来为我们就开启一个卡哇伊的开始啊。好，接下来的话呢我们请各位好朋友再一次将您的目光移向我们身后的幸福入口，我们一起欢迎我们的伴郎伴娘请进场。来欢迎我们的女纯佑的旭涵入会场。是的，今天的话呢伴郎伴娘啊都是呢陪伴着我们新郎新娘多年的好朋友哦。那今天的话呢也是为我们的婚礼呢揭开一个非常非常美好的开始，那也象征着呢一个好字哦，预祝着我们结婚喜宴非常的顺利圆满。好，接下来我们请各位好朋友再次将您的目光移向我们身后的幸福入口，我们一起掌声欢迎我们的男方主婚人请进场。来欢迎我们的李爸爸李妈妈美女的爸爸妈妈，我们请各位好朋友我们男生我们来自家家好不好起来了，欢迎我们的李府家长。今天呢我们新郎家的爸爸妈妈盛装出席啊，所以说呢大家也不要忘记了给爸爸妈妈多点掌声鼓励哦，让他们呢今天感受到各位满满的心意哦。好，接下来呢我们请各位好朋友再次将您的目光移向我们身后的幸福入口，我们一起掌声欢迎我们的新郎官威日请进场。来，我们给新郎官掌声鼓励好吗？欢迎我们的新郎官以及我们丈母娘携手进场，掌声再多一点，先掌声来一下好吗？谢谢。来，我们请新郎官丈母娘在我们的后方，请帮我们准备好啊。同时呢看到我们的闺女脸上的表情好像有一点点紧张哦。是的，所以说呢各位好朋友待会的话呢如果发现我们新郎官的表情有点僵硬的话，请大家帮我们多一点给他鼓励一下哦。好，来各位好朋友，因为为什么闺女这么紧张呢？接下来我们请跟着新郎的目光，我们一起迎接眼前的幸福入口，帮我们开启，我们一起用最热情的掌声欢迎我们的新娘子女纯以及我们的爸爸请进场。哇，各位好朋友，刚刚呢为什么这么紧张的原因就是呢因为马上就要欢迎他的美娇娘进场了。从小呢爸爸就是这样牵着我们女纯的手，一直到他最重要的人生大事，爸爸依然牵着我们女纯的手。接下来呢我们要跟随他的各位嘉宾好朋友一起见证一个非常温暖的交付仪式啊。这边呢我们请我们女纯的爸爸妈妈牵着我们女纯的手，再放在我们的新郎官威玉手中。这边的话呢象征着是一份幸福的传承，一份幸福的叮咛，也请爸爸妈妈再次的跟我们的女婿交代哈。那也相信呢我们的威玉会非常疼爱我们的女纯，好好的照顾她，好好的呵护她。请问一下我们威玉你可以做到吗？可以。大声一点。可以。大家有听到的话给她掌声鼓励一下哈。这个是一个男子汉大丈夫的承诺啊，在我们宝宝妈妈以及我们所有嘉宾好朋友许下一个这么隆重的誓言哈。那也相信呢，今后的日子呢，请宝宝妈妈放心将你的女儿交给我们的新郎官。好，接下来我们请宝宝跟我们新郎官
交换一下人生中最重要的位置。接下来这个位置呢，就交给威玉，好好的疼爱维纯，好好的呵护他，好好的照顾他。那也请我们新郎新娘威玉跟维纯，我们首先生也给我们的女方家长一个一鞠躬感谢，谢谢我们的爸爸妈妈这个放心的将您的女儿交给我，谢谢您的信任，谢谢您。那也请各位嘉宾，我们用温暖的掌声，先邀请我们的女方主婚人，请就坐，掌声欢迎。虽然呢，红毯只有短短的几分钟啊，但是呢，相信我们女方的爸爸妈妈内心一定非常的开心，又非常的不舍哦。因为呢，在我们今天最幸福的12月13日，他们疼爱的女儿米纯找到人生中的幸福。好，接下来呢，就是我们所有嘉宾好朋友最期待的一刻了，请大家拿出你们最热情的掌声，还有欢呼声，我们一起欢迎我们新郎新娘威玉米纯携手走红毯，掌声有请。现在在我们台上各位好朋友的见证之下呢，我们威玉跟米纯手牵着手，心连着心，一步一步的走上我们的幸福康庄大道，也一步一步的迈向属于彼